80后小姐姐下班唯一的快乐。下班了，找个地方快乐快乐。拿瓶酒，拿一个啤酒，一样拿一个吧。多少钱？38块9。今天晚上就是它了。还有猪蹄吗？来这一个吧。好的。拿一个吧。3块钱的花生米。拿2个。拿2个就行。就在这个地方吧。花生米、猪蹄子、猪尾巴，把酒倒上。人生苦短，倒满倒满。来，走一个。以前我滴酒不沾，因为苦，因为辣，而现在才知道苦的是生活，辣的是人生。走一个。酒是成年人的情绪开关，开心时碰杯，难过时度饮，喝的不是酒，是生活的酸甜苦辣。走一个。少年不知猪蹄好，错把瘦肉当成宝。专家说吃大葱喝小酒最少能活99。没了。来，我们喝啤酒。哇，样了。走一个。有钱的时候啊，哎呀妈呀，把生活过好；没钱的时候，把心情过好。酒这东西喝也行，喝不行。走一个。